兄弟们，你们认为什么样颜色的车最难照顾？高级文雅的黑色，保守安全的银色，充满个性风格的蓝色，还是最多人觉得的大众素雅白色车呢？在我身边，许多开白色车的车友们都向我询问，为什么下雨天过后，爱车都会出现黑色的水痕，用一般洗车精洗都洗不掉？其实只要你用对了商品，一切都会变得轻松简单。今天阿布拉要来向大家推荐一款白色车主绝对必备的去污光泽蜡，伊迪玛秀。这款由日本化工老字号威尔森所推出的去污泼水光泽蜡，最厉害的地方就是采用不含研磨剂的独家配方，可渗透进污垢，有效清除烤漆暗沉，让你在使用过程中不会伤害车漆，并适用于所有烤漆车色，不论是犀牛皮薄膜车、镀膜车都可以安心使用。它可以有别市售的其他修复产品，能够在最安全的情况之下照顾爱车。使用方法教学：步骤一，使用前先将产品摇晃并适量倒于海绵上；步骤二，在车漆表面均匀地擦拭；步骤三，再用超细纤维布擦拭干净，就大功告成啦。秋冬马队，你以为它只有出白色的吗？不管你是黑的、蓝的、红的、银的、灰的、黄的，其他各种车色，只要有遇到上面同样的情况，这款威尔森去污泼水光泽蜡也有对应其他车色的哦。全台销售 No.1 最不伤车漆且最具有去污能力的蜡推荐给您，还不赶快上网搜寻威尔森去污泼水光泽蜡，开起来！